很多人呢始终关注着这个水杯韭菜啊长势情况啊，这个现在已经都割了第二茬了，那边东边的已经割了第三茬了啊，平常要第三刀第二刀啊，今天我是过来再割一下韭菜。这个水培韭菜啊，相对说它长得比较细一点，它不像土壤栽培那种啊比较粗，但是它的口味是比较正的那一种。我们可以看一下水培韭菜的根系啊，这个根系非常健壮，都是白根啊，根系比较好。然后这是里面的配的营养液，这个时间稍微长一点，上面有点干尖了。割了两兜，有四斤那个韭菜，因为这种韭菜是水培，它呢那个不会产生韭蛆啊，所以说不会有高的一个农药残留在里面，可以说是零农药这种残留。因为这个韭菜啊它是不打药的，所以说呢刚才看了有点干尖，干尖是因为前段时间呢那个阴天，持续的阴天出现了一些灰霉，灰霉病造成的。所以说这个韭菜呢虽然说商品性不说特别好，但是呢各项的一个农三的指标各方面呢还是非常非常好的是一个典型的一个绿色的一个食品。毕竟韭菜这一块如果想种达到绿色的标准是很难很难的，一般大型的超市你见过是不是有大型的超市卖过韭菜吗？都不敢卖的，因为农残一般都很超标，但这种水培这块就可以解决这个农残的问题了。